个样子好看。这收割的时候是这两个人，又不吵，哦，又不吵是吧？一点都不吵的，直接把它洗洗的。你看，看了，看来了，过来了，仔仔，来，宝宝，来声音。好，再敲一点。来了，放在正面跟我了。抽在。它要是不收狗，它早在那里哈哈的叫起来了。这个安静。没收到。没事的，我让人敲。